当小狗想引起你的注意，它会先含情脉脉地看着你，发现你没理它，小眼睛转啊转，仔细地想怎么吸引你的注意，然后假装生气跑开。看你还不理它，就过来蹭你。你是戒过毒吗？怎么不理小狗呢？我遇见很多人，却只想和你慢慢周旋，你什么都不用做就能带走我。